那屋主他们是一对夫妻跟一个女儿，然后一家三口居住，还有一只很可爱的小狗。他们也比较喜欢古典新古典这种感觉，那觉得我们在这一块是很专业的，最后锁定我们做一些咨询洽谈，最后进而找我们合作这样。其实一开始这个房子是一个毛坯屋，整个坪数有150坪。屋主的身份呢，其实他就是建设公司的老板，他对于建筑设计相关方面的一些专业知识其实不亚于我们。在这个公共空间里面呢，我们希望打造出来的是一个具有气场，那有一定气势，不管是亲朋好友来或者是商业聚会都能够很体面的一个居所的状态。那平常他们在自己在家里使用，又要方便照顾，功能都必须要齐全。全幢150坪，室内将近100坪的面积，只有3个人在使用，但是怎么样把这样优越的条件发挥到淋漓尽致，我想这个是设计师需要下很大一番苦功，这个是一个最重要的课题。那在这个公共空间，我们有准备了几个区块，第一个一定是客厅，然后有餐厅，有书房，然后甚至还有一个酒窖，都在这个公共空间。那这几个空间呢，我们把它整合成一个开放式的大场域，营造这些恢宏的气势的同时呢，也需要用一些特别的材料。那像是我们的电视墙，我们选用的大理石呢，这一块叫晨曦的大理石。那如果透过灯光的适当的位置去表现的话呢，它里面其实有一些满满的结晶的反光，那是相当漂亮而且难得的一块石材。侧边呢有一些镀钛的金属，那亮面的玫瑰金来装点一些奢华的感觉。然后侧边的柜子呢，我们也运用一些特别进口的茶铺镜，它是一种特别的镜子，它是金色的，然后里面的质感呢像立体的纹理一样，整个非常的一些精致的感觉，让它的一些展示空间得到一些很尊荣的那种饰品的展现方式。那再者呢，整个的天花板我们是运用香槟金色去勾勒，那它天花板的形状呢，四边四个角落我们做了一些曲线，它的地板我们也用了3种的石材来做一些铺陈，那地板的滚边呢也同步跟我们的天花板做一致性的一些线条的呼应，让它的天地都能够得到一个连结。针对菱格的部分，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很多精致的品牌，比方说包包的精品品牌，某种程度等级上面的车子呢，它有一些菱格纹的皮革的表现，那我们也把这样菱格纹的语汇跟精品致敬，所以我们在一些门片啊壁面上做了一些菱格的设计，但是这些菱格呢，我们又特地为他们做了一些变化，搭配上四周的一些精品的一些雕花的线板，把整个空间精工的感觉带进来。那书房这个空间呢，其实因为它前面就是客厅，它的语汇必须一定是相接近的，特色呢是中间有一个镂空的大型书柜兼展示柜这样的一个设计。我们特别选用了一个叫金色山脉的石材当作它底部来衬托，两侧呢就搭配我们刚才讲的空间壁面或者柜体的一些菱格纹的装饰来呼应整个空间。那屋主本身呢，他有收藏很多的一些酒类，所以也需要有一个地方来好好的做展示，所以我们理当呢在餐厅旁边有一个空间，我们就把它打造成一个很完整的酒窖。那我们利用酒窖的一些镀钛的金属架来摆放的它一些酒的同时，又可以当作装饰。
酒窖里面呢，还有一些特别展示的一些珍藏的酒品，我们也分门别类的为他们做了一个独立专属的家。透过线板的一些铺陈，跟外面的酒窖的酒做出区隔，借此呢来表达说珍藏酒的一些珍贵。通往厨房的部分呢，体贴到女主人如果说宴会啊需要端茶倒水甚至准备茶点的话，我们帮她做了一个电动门，让她进出的时候呢不需要再去开门。那像餐厅的部分呢，同样跟客厅一样，它的天花板我们是用香槟金色的线板去做一些勾勒，地板也跟天花板的线条呢做一些对称的呼应。这些看到漂亮的这些雕刻的家具呢，从它的材质到雕刻的花纹甚至是颜色的选用，也都是我们为了这个案子呢特地去定制出来的。所以这整个的公领域的感觉呢，对我来讲它就是一个比较特别的新古典的存在。它里面有一些比较偏古典的诠释，也有一些比较现代的切割的氛围，比方说我们在电视墙的一些分割，我们为它打造的是一种独一无二属于这个屋主的新古典。在通往私领域的廊道特别做了双色的地板石彩拼花，两边做不对称设计，中间做主题式花，并在墙面与天花板设计古典线板，为了就是吸引人的目光，将五道门的感觉弱化，并在廊道尽头做成端景，引申为主卧室的入口。主卧室的话呢，它的颜色也是跟公领域一样，是用黑白双色来做一些整体的铺陈。它的区域比较狭长，那我们分了睡眠区、客厅区还有更衣室，为了要区隔这个空间，利用线板来做一些分割的设计。我们在睡眠区准备了一个专注床头的领域的分割，那在沙发区也做了属于它的一个区块。那床尾的部分呢，充满了菱格纹的一些衣柜线条。那进到我们的更衣室的时候，首先要很有仪式感的双手推开一个推射门，那推射门进去之后呢，看到了像精品专柜画面一样的漂亮的更衣室。两侧呢衣柜线板我们用了深色调，迎面而来的正面呢延续了菱格纹的一些设计，把它的穿衣镜甚至是藏在穿衣镜身后的主浴的厕所藏在里面。女孩房的空间呢，除了睡眠区也打造了一个更衣室，那除了更衣室此外呢，它的床尾也有一整排衣柜的收纳，那我们特别在它的床头做了一些框边的勾勒，用了湖水蓝的颜色，用了金色也有白色在它的床头上，然后又有一些水晶灯的铺陈，那包含它的家具也呼应同样的颜色。那它的更衣室呢也呼应这样的空间的设计，大量的白搭配金色，实用的机能不管是挂的衣服啦，或者是层板啦，甚至它有一些公仔的小收藏，都可以满足在这样的空间里面。那女主卧这边呢，一打开门看到粉色的墙壁、金色的线板、菱格纹的一些镜面的分割在天花板上，然后地板石材的一些铺陈，走到主卧的时候看到床头的这个墙，看到这个紫色的绷布一样是使用菱格纹，那我们希望带给女主人的感觉是华丽知性的一些空间。衣柜的部分呢有圆形的一个语汇，然后搭配金色的一些漆面，那象征女性使用者的一些感觉。在她的更衣室两边的拉门推开之后，看到一个镀钛的造型的金属的化妆镜，那两边的一些实用的机能的收纳，不管是一些包包配件或者要挂的衣物，都能够满足在这样的空间里面的使用。
最后在侧边的部分呢，我们还准备了一张很漂亮华丽的一个贵妃椅，也搭配了一个很华丽的水晶灯，打造一个像专属于女主卧的一个小客厅的感觉。整体空间风格定调为欧式新古典风格，为每位居者房间设计不同色调，彰显个性喜好与需求，但运用大量的白色、金色勾边去做整体风格的统合，与公领域的设计是协调又不违和。男主人最早是先打电话给我，跟我沟通，他给我的通常就是很大方向，我要气派，家里要给我做漂亮，大概就是这几个单字而已。对我们来讲倍感压力，因为他是一等一的行家，所以跟他开会沟通的时候常常都是不苟言笑，最后才从女主人的口中知道说，哎，其实他一直蛮看好我们的，所以我们会觉得说啊，这一切的付出努力终于是值得了。更加难能可贵是我们可以双方打造出一个令我自己也可以骄傲的作品。为什么古典新古典呢，会让人家有这种奢华华丽的感觉？我想原因就是它大量的运用了很多很高级而华丽奢华的一些建材，不论是石材也好，水晶也好，甚至是一些精工雕琢出来的线板，甚至是漆面涂料，一切的精工呢，就是要符合营造出一种高级感，为了要跟这一些高端的业主来匹配，让他们在里面使用是悠然自得，我们可以为他们打造出专属于他们理想的居所。